色小姑娘，准备欣赏精彩的对决了。想不想修理他们啊？别怀疑我的本事。永不止息。快开打喽！十秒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开始战斗吧！我感应到死亡的存在。之中，塔格奥的刀刃呼唤着你的名字。踏入黑暗之中，先走一步，值得追求的目标。选择天赋，被黑夜吞噬吧。各位英雄，夜幕将至，希望你们准备好了。我感应到死亡的存在。取他们的种子，我感应到死亡的存在。格奥的刀刃呼唤着你的名字。就这么做，选择进步。
到了。真是的，遵从平衡之道。击杀！英雄，有只巨魔为敌方而生了。治疗魔法，很怪，不过有用。遵从平衡之道。旅途开始，不用畏惧死亡。好，敌人的巨魔凋谢了。旅途开始了。塔格奥的刀刃呼唤着你的名字。也很快就康复了。选择天赋，
我的责任未了。剑圣无尽的深渊吧！夜幕再度低垂，花魔很快就要回来了。死亡的存在。我的种子夺回来，敲烂它，值得追击。做得很好，由我先走一步。收成的时候到了，让我的巨魔苏醒过来。起来，我的巨魔，夺走敌人的性命。英雄，而我的孩子们被休息了。我会灭了你。
这样才对吗？平衡。阴兵总是多多益善，不用畏惧死亡。哦，选择天赋，生命轮回再度开始了。值得追求的目标，入深渊吧。各位英雄，入夜了，月光衬托下的花园，我最喜欢了。胜利属于王者大军，很快就是你的了。黑暗的虚无会吞噬一切。我要回城镇，我是说花园巨魔等待着你。什么技能？来吧，取得他的力量。你的巨魔诞生了，去吧，采收敌人的尸体。
结束了。家伙的连杀化为乌有。哈哈，连杀开始啦。看来我的责任未了，世界恢复平衡。哇，太阳出来了，我的孩子得暂时休息了。鲜血、啤酒和雷霆 MVP。